他是东北大冬瓜心中的母老虎，也是南方小土豆心中的哈基米。天晓得，当东北金渐层遇上小土豆们会变得多无奈。前一天还是单杀东北豹的森林王者，可第二天就被南方游客往脸上撒雪，瞧着一声咪咪叫的，就给这东北老哥整得挺无语。东北虎又叫西伯利亚虎，国家一级保护大废物。虽然有时候看上去长得不太聪明的样子，但作为世界上体型最大的猫科动物，它的体重最高能达到760多斤，一跳能有3米高，一蹦能有10米远。这么彪的一只虎，应该谁也不敢惹。但小土豆们敢叫东北虎咪咪，却是东北文旅局连夜给它通了气。要知道，在东北人面前，它是这样叫的。可看到南方小土豆之后，声音就开始加起来了。喵。哎，卖个萌，笑一个老虎，哎，来，好可爱，好可爱。这样一只憨憨又双标的胡子，你想撸一下吗？